喽！今天是洛阳帝岩的公主的一点 ，Let's go！ 哇，好漂亮！我现在来表现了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花店的模具，你可以看一下，它有很多花型。朋友们，今天女皇帝喊我进宫吃饭，我带你们去看看。你好，谢谢你今天请我吃饭。对，放在脸颊两侧。5、6、7、8。我在学舞蹈，当代的公主都会的舞蹈。